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坦皮叔。今天是2025年3月3号，这一期咱们继续聊聊恒大清盘，聊聊中国的房地产。咱们先看房企消息，这个万达又是雪上加霜啊，屋漏偏逢连夜雨。万达持有19亿股权被冻结。企查查 APP 显示，近日大连万达集团股份有限公司新增一条股权冻结信息，被冻结数额为19.79亿人民币，被冻结标的企业为大连万达商业管理集团股份有限公司，冻结日期自2025年2月25日至2028年2月24日，执行法院为北京市海淀区人民法院。此前，万达地产集团有限公司因此案被强制执行1.21亿余元。这个万达也是怎么感觉越救越困难？是不是2025年万达会加速崩盘？至少说明王老板呢去白马寺烧香没有起到效果。我们看一个财联社报道说，北京楼市小阳春提前，前2月二手房成交量同比涨近30%。一般来说，3月份是楼市一年当中首个交易旺季，俗称小阳春。我以前解释过，这北京的小阳春跟学区房关系比较大。一般的到5月份，家长就必须把住址、户口都要办妥，这个时候你才能到你相中的、你心仪的那个学校去报名。一般到5月份，你这手续就得办全。你要买房要落户，这就让你恐怕要到3月份你就得买房了。买房要过户，过户之后你的户口再转过来，这都需要时间。所以北京的小阳春反正跟学区房有关系，但每年都有。不过近期记者了解到，从多地市场的表现来看，说今年的小阳春有所提前。在北京，今年1月至2月合计网签二手住宅超2.4万套，相比去年同期增长近30%，二手房市场活跃度有了明显提升。北京的二手房无非是量升价跌，价格在下跌。这个是中指研究院公布的百城房地产指数已经公布了，二手房房价都在下跌。华夏时报报道说，香港甲级写字楼空置率上升，新财年商业用地供应按下暂停键。2月26日，香港特区政府财政司司长陈茂波于2025年至26年度财政预算案指出，香港商业房地产在过去几年面对不少挑战，考虑到写字楼空置率一年处于高水平及未来几年供应相对充足，政府在来年不会推售商业用地，让市场有空间消化现有供应。陈茂波表示会考虑将部分商业用地改划作住宅用途，以及提供更多的用途上的弹性。什么意思呢？这个新闻说香港甲级写字楼空置率上升，那就说明香港的就业市场也不是很好。最近香港是公务员叫冻薪，是吧？而且还要裁掉1万名公务员，这都说明香港的经济不太乐观。为什么说香港？因为你看了香港之后，你就对内地有个比较，有个对照。如果香港经济形势不乐观，那你说我们恐怕也乐观不起来。这样有知名机构预测房价将要回涨，实际上就是高盛还有外资一些机构，他们认为咱们这个房价在未来有的说是2026年，有的是2027年要触底反弹，或者叫触底回升。那到底是不是会这样？因为房价的走势大家最关心，尤其是那些想买房的，就想知道这个房价什么时候触底反弹，什么时候到最低点。我们来看一看，这网上有一个人，有个博主，他分析这个知名机构预测房价回涨到底靠不靠谱。大家看视频。明年房价会迎来上涨，你相信吗？中信建投最近抛出一个观点，说中国房价可能在2026年前后止跌回稳。这预测听起来挺有盼头，但背后的逻辑可能比看上去复杂得多。先看数据面，国际经验显示，房价下行周期确实集中在5到10年，跌幅在20%到40%区间。日本1991年后的房价腰斩用了15年，美国次贷危机后的调整持续了6年。按这个逻辑，中国从2022年开启的调整期确实可能在2026年触底。但问题在于，咱们的市场从来不是教科书里的标准样本。2015年的涨价去库存，让市场在2016到2018年硬生生续命3年，但也埋下了更大的隐患，相当于在4年时间里透支了未来20年的购买力。预售制这个模式本质上像众筹建房子，但就像网购预售容易踩雷，关键得看商家信用和平台监管。根据数据，仅2023年上半年就有超过200家房企申请破产，涉及烂尾项目资金规模预估超万亿。交了首付的担心烂尾，没交钱的攥着存款不敢动，开发商在 ICU 里躺着等输血，这让市场出清变得异常复杂。要破解这个困局，无非2条路，要么居民收入追上房价，要么房价回落到购买力区间。但现实是，城镇居民人均可支配收入增速开始放缓，而核心城市房价收入比仍普遍在20到30倍的高位徘徊。日本当年泡沫破裂后，房价用了15年才调整到位，期间居民收入累计增长约35%，
这种软着陆模式咱们会复制吗？说到政策工具箱，最近降首付、降利率这些常规操作，对已经掏空6个钱包的家庭来说，刺激效果可能有限。但是现在一是保障性租赁住房加速落地，相当于给年轻人多备了把梯子；二是存量房贷利率调整，给已经上车的家庭减减负。这些动作可能不会立刻提速，但能稳住节奏。所以回到最初的问题，2026年这个时间点靠谱吗？从市场周期看，确实有可能，但咱们得明白，所谓的止跌回稳可能是分化加剧的结构性调整。核心城市优质资产可能率先企稳，而3、4线城市的出清过程可能远比预期漫长。市场从非理性繁荣回归理性价值需要时间，但这个时间到底多长，可能取决于咱们能在多大程度上走出土地财政依赖症。各位不妨打开手机查查自己城市的二手房挂牌量，再看看周边新盘的去化周期，这些真实的市场体温比任何预测都更有说服力。毕竟在房地产市场，信心比黄金珍贵，但前提是这个信心要建立在实实在在的供需平衡之上。说实话，我觉得这个博主说的非常正确，非常客观。也就是未来不管它是触底回升还是继续下降，我们应该有个观念，也就是咱们的房价是个结构性的问题。我一直说，你不能一概而论。有钱人的房子，比如上海日光盘20万1平米的，4、5千万一套的，房价一直在涨，什么时候什么下降，它都没有降。但同样是上海外环外，很多房子卖不掉，还要打折，就更别说全国了。即便北京、上海好像楼市稳住了，那你说鹤岗对吧？长沙这些3线、4线、5线城市，它能一样吗？同一个城市，那位置不同，那情况也不一样。同一个城市有的地方已经腰斩了，但是它的核心区恐怕还没怎么跌，或者刚开始下跌，所以这叫结构性矛盾。第二个呢，咱们不能刻舟求剑，对吧？美国用了4年房价见底回升，日本人用了多少年，或者我们一算也应该是多少年，这个是不对的。炒过股票人都懂，这个人是非理性的，一旦你投资，我们希望理性，实际上人是非理性的。什么叫非理性？尤其是市场大家一起操作的时候啊，就形成共振，那就更体现出非理性。什么叫非理性？涨一定是会涨过头，跌一定会跌透，就超跌。比如说这个房价1万是合理的价格，是成本价，那按一般的正常理解，就那跌到1万就不能再跌了。但是告诉你不可能，对吧？要跌一定要跌到5000，反正1万以下，这叫超跌。涨，你说这地方房价8万已经太高了，不能再涨了，但是错了，它要涨一定会涨到10几万，这就是投资中的这个非理性行为。那你说咱们现在有超跌这一说吗？它还没有超跌啊。换种说法，现在在跌到哪儿？这地方是跌的比较多了，跌的比较透，但是还有大量的地方还在死挺着，还有人在炒房。你比如那个过气网红城市杭州，这还不在搞各种概念在炒房吗？你说它调整到位，这个恐怕难以服众，它就没怎么调整，或者它调整，它刚调整。还有一个西安、成都这些地方，有的区域房价已经跌了很多了，但是它核心区它还没这么跌，着什么急？最关键的还是韭菜的收入。所以我一直说啊，韭菜的收入和房价之间的差距如果在缩小，那么这个房价有可能稳住；如果这个差距在增加，那你怎么可能稳得住？差距增加是怎么造成的呢？是房价跌的速度很慢，缓慢下跌，但是韭菜的收入是加剧下跌，这不就造成房价和收入之间差距越来越大吗？你说它怎么可能稳得住？如果韭菜的收入下降，这个速度一直是这样，必然会导致房价进入下一轮快速下跌。很多城市，比如3线、4线城市，它的房价一定会跌破它的建安成本，或者是接近建安成本，它才能稳得住。那个时候恐怕是跌无可跌。另外一个咱们政府一直采取措施在救楼市，在稳房地产，我们应该理解成这个是延缓了房价下跌，拉长了下跌过程。所以你说按什么4年、10年、15年，这个都不准，它这个都不符合中国的国情，因为它不是完全的市场经济，因为这里面还有很多政府的干预，所以造成了这些数据这个失真呢。大家还记得吧？恒大刚暴雷的时候，海外机构高盛、大摩、什么贝莱德、什么黑石，不都是纷纷看好咱们的房地产吗？逆向增资，不在国内到处收购地产项目吗？那个时候房地产刚暴雷，所以说不要迷信这些外资机构。这些外资机构它可以在非洲赚钱，就是他那一套在非洲都能成立，但是到了咱们这儿，那得重新验证，叫他怀疑人生，是龙得盘着，是虎得卧着，教科书都得改写。所以不要迷信这些外资机构。再看一个新型的骗子套路，以前咱们叫杀猪盘，现在出来一个叫杀房盘，这是怎么回事？这是广东广播电视台报道的啊，说36名男士为爱买房，女友竟是同一人，36名男士恋爱1个月背上100万房贷。他是这么说的，他说我的前女友叫刘佳，前女友叫刘佳，刘佳是我前女友。以上这些男士前女友竟然都叫刘佳。更离奇的是，这些
些男士还都是同一栋楼的业主，他们都表示自己前女友刘佳介绍来买房的。据爆料人阿桃说，他和这位自称为刘佳的女子在交友平台认识，很快就确定了恋爱关系。除了阿瑶以外，至少有3位女士同时说去年4、5月，刘佳与自己都到了谈婚论嫁的程度。刘佳一再强调要先买房再见家长，才能同居。为了引诱购房，刘佳甚至愿意出3万元的定金作为首付，并强烈推荐惠州中凯高新区、九景台、浩逸善苑等小区。而这些楼盘开发商当时也推出高达10多万的所谓购房补贴。爆料人阿瑶深信不疑，很快开始办理购房手续。可在办理房产证时，刘佳就以各种理由拒绝加自己的名字，而购房手续办好后，立即开始态度冰冷，没过多久就消失得无影无踪。阿瑶初步统计在惠州中凯高新区、九景台、浩逸善苑等小区，涉嫌被前女友骗来买房的至少有36位业主，大多30岁左右，都是来自深圳的工薪阶层。恋爱时长通常不超过1个月，一套流程走完后，开发商卖了房，中介拿了佣金，留下给这些男生们的是100万房贷，以及因为通勤太远而无法居住的空房。大家看视频。我的前女友叫刘佳，前女友叫刘佳，刘佳是我前女友，劉佳是我前女友，劉佳是我前女友。以上呢啲男士嘅前女友竟然都叫劉佳，更加離奇嘅係呢啲男士仲都係同一棟樓嘅業主，佢哋都表示自己係前女友劉佳介紹過嚟買屋嘅。劉佳剛開始給我的印象是非常的，就是溫柔賢惠，以及就是說顧家特別懂事體貼那種。吃飯呢，他不會去選擇特別高檔的餐廳。如果一些高的消費，他會告訴你說我們沒必要這樣花。他像那種就是完美女友。阿瑤話：呢位劉佳自稱係湖南人，30歲，喺深圳從事電商工作。舊年3月，佢同劉佳喺交友平台上認識，好快就確定咗戀愛關係。除咗阿瑤，至少有3位男士同時表示，舊年4、5月，劉佳與自己已經到談婚論嫁嘅程度，而劉佳就一再強調佢係個傳統嘅人，要先買樓再見家長先至可以同居。他承諾就是說與我就是一起還這個房貸，買了這個房子，就是說立刻可以去見他父母。線下見了有3、4次，那種一套流程啊，比如說就見家長、訂婚之類的，先要求有房，然後說他們的親戚或者是朋友啊，或者朋友也在那邊買房定居了，然後就建議去那裡買房。為咗引誘購房，劉佳甚至願意出3萬蚊嘅定金作為首付，並強烈推薦惠州仲海高新區、九景台、浩逸上苑等小區。而呢啲樓盤嘅開發商當時亦都推出咗高達10幾萬嘅所謂購房補貼。報料人阿瑤深信不疑，好快就開始辦理購房手續。但係喺辦理房產證嘅時候，劉佳就以各種理由拒絕加自己嘅名，而購房手續辦好之後，立即就開始態度冰冷。結婚後再加他名字，說婚前的話要證明是我以個人能力購的房給他父母看，以各種理由說忙。不了了之了，然後都是這樣，然後要麼就微信就拉黑，電話也拉黑。阿瑤初步統計喺惠州仲海高新區、九景台、浩逸上苑等小區，涉嫌被前女友過嚟買樓嘅至少有36位業主，大多數都係30歲左右，都係嚟自深圳嘅工薪階層，戀愛時長通常唔超過1個月。一套流程走完之後，開發商賣咗屋，中介攞到佣金，而留低俾呢啲男士們嘅係100萬房貸，仲有因為通勤太遠而無法居住嘅空置嘅屋。我每個月有憂心，這個房貸我該怎麼還？下個月的房貸我還還不還得上？如果還不上了以後，我的個人的生活怎麼辦？我的徵信退了怎麼辦？每個月現在還4100，然後自己深圳這邊有房租。然後自己還要顧生活費，然後家裡面還有老人。我接下來，我現在也不敢談朋友了，我都是黑暗的一片。廣東台報導。
这个说明什么呢？说明为了卖房也是豁出去了，说明惠州的房子太难卖了，只好出此下策，以谈恋爱为名，你要想见家长确定关系，那得先买套房。我记得以前不有骗局吗？不是男的骗女的吗？怎么现在女的骗男的？这个售楼处呢有很多男的，也可能是这个中介要买房送给女方，以谈恋爱为名，你看很大方，一确定关系马上要买套房送给他，然后当然了就给他写上这女的名字，要不怎么叫送给他？写了这女的名字，那按揭贷款就是这女的的，房子的首付本来是20%，那开发商也可能给他办个什么叫首付贷，还得这女的还，所以售楼处的中介也可能是售楼处销售人员，以谈恋爱为名，就是给这个女友送房，靠这个来卖房子。等到这女的发现上当受骗了，悔之晚矣，因为贷款她已经背上了，你就得还。想把房子退掉那是退不掉的，想把房子卖掉，那房子已经降价了，平白无故你要欠银行几十万。现在角色颠倒了，是女的骗男的。这个女的很厉害，她让男的买房做婚房，但是最后加名字的时候她不写自己名字，也房产证不写自己名字。如果写了自己名字，那她也跑不了，银行一样跟她追她，也可能是她贷款的。所以你看人家不加名字，有些男的傻的恐怕还以为这女的高风亮节，你看买了房子她还不加名字，免得到时候离婚的时候分房子很麻烦。这你看没加她名字不就婚前财产吗？你看这女的这多通情达理。关键这女的说还要为了取得信任，这个女的甚至自己掏3万出来作为首付，那很有可能这女的佣金都不止3万，那些回扣佣金，这个女的舍得下本，现在打窝3万块钱掏出来帮她付首付。你从36个人上当受骗来看，这个女的很厉害，这么多人轻易相信她吗？我看到这个新闻，我得出个结论，2个结论：一，这房子太难卖了，如果房子不难卖，如果房子涨价涨得很快，谁愿意？就是房子卖不掉，被逼的。所以说什么楼市止跌回稳，不过是自欺欺人的。如果楼市止跌回稳，就不会出现这样的新闻。那必须要加名字买房子，以前房地产高速发展的时候，你买房子、结婚什么的、谈恋爱，那不都要加名字吗？房产证不加名字那算咋回事？现在是坚决不能加名字，因为加了名字你背上贷款了，风险你就得承担。第一个说明楼市止跌回稳了，还打个大大的问号。第二个说明现在年轻人结婚难，谈恋爱难，为了结婚居然冒这么大的风险。如果现在结婚容易，那恐怕也不容易上当受骗。还是结婚难，你说现在动不动高彩礼嘛？反正结婚要买房子，恐怕这是共识，就很多人都这么认为，大家普遍都已经接受了要买房，加上高彩礼。结果这个女的不仅不要彩礼，反而她还倒贴3万，那你说这些男的都以为自己占便宜了，像掉馅饼。最后我再想一想，有个疑问，这个女的算诈骗吗？似乎也算不上，她没有骗这个男的钱，这诈骗是以非法占有为目的，骗取钱财，她也没骗这男的钱，甚至她自己还搭了3万，所以你就是报警恐怕也够呛。刘家应该是年度销冠，卖了36套房嘛。最后我们再看看这个过气网红城市杭州，财联社报道说，新世界发展拟10亿元出售杭州一写字楼。3月3日有市场消息称，新世界发展计划出售位于杭州一栋甲级写字楼。对此，新世界发展方面向记者表示，公司一直在推进资产优化和财务管理，其中位于杭州的新世界城市艺术中心2期商业于近日完成主体封顶。根据规划，项目1期写字楼和部分商业物业可以对外销售，项目内的写字楼依商市值约10亿元人民币，公司将根据市场变化情况对销售策略进行调整。此外，为避免此前单独披露非核心资产进展引发市场猜测，公司决定未来将这个非核心资产和发展中的物业合约销售合并披露。新世界发展2025年合约销售目标为260亿港元。这个新闻什么意思呢？一般的像这种发展商，就是开发商，他的写字楼都是自持。一般的，你看北京的王府井东方广场，那就是李嘉诚自持那写字楼，为什么？租金收入那就是现金流，源源不断的。当开发商要卖他的写字楼的时候，说明那个写字楼它的回报率比较差，也就是空置率会高，租金达不到预期，否则它不会卖的。这个就说明杭州写字楼市场恐怕比较低迷，北京、上海、深圳一样，写字楼的空置率上升，写字楼低迷，都反映一个情况，就是就业市场不好，对吧？前面我们讲了香港甲级写字楼空置率上升，所以港府最近这几年不再推这种商业地产，也不卖这样的地了。这些都说明目前就业恐怕还是个大问题。这个杭州六小龙按理来说，它带火的先是商业地产，因为杭州六小龙一火爆，有大量人跑到杭州去创业，一创业对写字楼的需求就出来了，应该写字楼市场比较火爆，至少不会像北京、上海、深圳那低迷。事实上看，恐怕不是那么回事。那些企图妄图到过气网红城市杭州炒房的，还得要小心谨慎。好，这期节目我们就聊到这里，感谢大家收看。如果喜欢我的节目，欢迎订阅转发，也可以在下方留言评论，谢谢大家。